我的世界，你也许还会出错的五个常见操作。第五名，当我们在下界挖金子时，随便拎个镐子去，会平白让你损失很多的金矿。普通的镐子也只能爆出金粒，攒上一吨也搞不出几个金锭。但用精准采集的镐子挖下金矿时，再丢到熔炉里熔炼，就可以得到一整块金锭。第四名，在用煤熔炼物品时，千万不要一股脑把煤球全扔进去，因为九颗煤炭可以熔炼72个物品，但把九个煤炭合成煤炭块后，就能熔炼80个物品。比直接用煤球多了8个。第三名，把深海棉放到熔炉里确实可以烤干，但完全没有必要，因为把深海棉放到下界的地面上，海绵会瞬间干燥，放下去捡起来就这么简单，不用浪费时间和燃料。第二名，虽然 MC 中并不缺食物，但种菜好像刻在了咱们的 DNA 里，不缺也喜欢种一点，但简单的把作物种在一起并不是最佳的选择。事实证明，当把两种作物并排种在一起时，能增加作物的生长速度，一排土豆一排萝卜，这样才是最佳组合。第一名，原版的栅栏门总会让里面的动物逃出，想关门就会跑出去几只，烦不胜烦，只需要把栅栏门换成一个石墙就可以解决问题，中间的空隙只允许玩家进入，动物却无法逃出，用地毯或是改变栅栏的位置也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。你学会了没？快去试试吧。不不不。